扎普启动炸弹开关，正在谈判的班德感觉有些不适，士兵们准备撤离贝塔星。这个炸弹之所以没那么快爆炸，是因为它是声控的，一旦班德说出某个特定的单词，它才会被引爆。我们经过技术分析，找到了他最爱说的5个词汇。Number 5, bite. Number 4, my. Number 3, shiny. Number 2.Daffodil 这个班德最常用的词汇，相信你们也经常听到过。直升机陆续回到了飞船上，弗莱的计划是抢走一架飞机，然后去拯救班德。他还没行动的时候，大胡子突然钻了出来，轻轻松松就摆平了几个守卫。他招呼弗莱赶紧上飞机。原来大胡子是莉拉假扮的。扎普看到2人手拉着手，不免有些嫉妒。他放出狠话，说要就地逮捕2人。莉拉对他一顿暴揍，也算是报了当年的一教之仇。这些球体们啰嗦的要死，亨利还能和颜悦色。班德已经忍不住想骂人了。如果不能在10分钟内达成和解，他发誓要把合约塞进球体的，好像不太对，球体压根就没有那个器官。莉拉跟随着跳跳球的脚步，终于找到了他们的大本营。弗莱刚一落地就被球体们围攻了，好在他急中生智，把球当成了运输工具。咱们把和平条约签了吧，已经有太多不必要的伤亡了，我们可能需要3年的时间考虑。真是有够离谱，我要坐最近的班车离开这里。不过在我离开之前，我还有一句话想说，那就是舔我闪亮的金属。You can't say the next word. 你早说啊！我吃午饭的时候已经说了900遍。如果你把那个词说出来，这里会立刻被夷为平地。弗莱掀开班德身上的炸弹，众人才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。可班德却莫名的笑出了声。换个角度思考，班德已经掌握了最大的话语权。其实他并不在乎自己会灭亡，可球体们非常在乎。他们选择把母亲拱手相让，只求班德少说2句。原来我们才是邪恶的侵略者，这不是废话吗？球体们纷纷离开了贝塔星，他们选择去找寻一颗新的宜居星球。据新纽约时报报道，在扎普英明的带领下，贝塔星被地球人征服了。回到公司后，教授一顿操作，不过他并没有移除班德身上的炸弹，因为他被胶水和一些奇怪的东西卡住了。这对班德来说简直是致命打击。如果不能说屁股，他都不知道活着还有什么意义。意识到自己说了关键词，却并没有爆炸，这是不是意味着炸弹已经失效了？并非如此，而是我们发现不能移除炸弹后，把引爆关键词给修改了。那些词你基本上从来没说过。你们越这么说，我真的是越好奇。Is it sorry? No. Wonderful. Non-alcoholic? Quit Bender. it! Stupid Enough move. already. Compassion. Shrimp toast. Antiquing? I'm all right.